恭请。七圣娘娘真经，恭请。七圣娘娘真经，恭请。七圣娘娘真经，玉皇上帝，弥罗宝告，至心归命礼，太上弥罗无上天，妙有玄真境，渺渺紫金阙，太为玉清宫，无极无上圣，阔落发光明，极极浩无踪，玄泛总十方，湛极真常道，辉末大神通，太皇大天尊，玄穹高上帝，无极瑶池大圣西王金母大天尊宝告，至心归命礼，天地开泰，无极圣母，龙华圣会宴瑶池，万灵统御传教旨，诸仙献寿，列圣称商，天威咫尺，功高德重，代谢权衡，先主道宗，三千侍女，奏生皇之天乐，百岁蟠桃，开金地之陵园，救众生之苦难，洒甘露于尘寰，大悲大愿，大圣大慈，无极瑶池大圣西王金母大天尊，七圣娘娘真经，本卷，娘娘显圣救世间，英灵下降百花岩，百花岩上好风景，云头观见第一山，脚踏祥云逆洋洋，随云到处任翱翔，有把回归天台路，来到殿前见老娘，老母有命下凡尘，就在凡间救万民，大圣大慈救苦难，救济凡尘苦难人，或入房中救生产，或来牢欲救罪人，救得千灾百难苦，邪魔鬼怪脱离身，娘娘显圣镇高峰，岩上花开处处红，百花锦绣如仙境，玉叶金枝秋复冬，老母有命救人间，金谷齐鸣百花山，善男信女来参拜，参拜娘娘保安康，天地自是亲爹娘，敬天敬地敬娘娘，娘娘慈悲来保庇，保庇平安万事强，娘娘恩德及万民，就是人人父母亲，大节天年娘娘救，四方共戴娘娘恩，初一十五诵娘经，诵得金经句句明，句句声声读得好，保一家内添财丁，娘娘奉命下天堂，考察善恶到人间，做善之家常赐福，赐他富贵又平安，教人男女好烧香，烧香拜佛敬娘娘，诚心自有娘娘佑，保汝何家万事强，娘娘出有好经师，勤诵如同念阿弥，早起清晨诵七遍，自有神明暗护持，天地神明暗护持，鬼魅妖魔尽脱离，家门事事皆如意，安闲自在乐怡怡，劝汝时斋心莫偏，偏心到底亦徒然，识得专程终有报，弥陀接引到西方，时斋修道心清闲，娘娘带汝上天堂，天堂美景任有赏，宝树奇花开满丛，身在天堂乐迷穷，尘间名利总皆空，回头下望人寰处，何如天上得从容，劝人男女早修行，娘娘接引到天庭，情家爱所诸般苦，何如修行得长生，劝人儿子孝双亲，侍奉晨昏宜锦勤，孝道精神通天上，自有神明佑汝身，持斋拜佛念阿弥，阿弥接引到西天，西天无限奇花木，花木长生不计时，坐对娘娘论世间，世间万事时艰难，想着此间好修行，度得一家到天堂，好香拜罢念娘经，
娘经句句有婴灵，能把经师琴诵念，自然接引到天庭。天地公恩如父母，人间父母是相伦，劝汝专心持斋戒，口念弥陀教子孙。娘娘齐贺到莲池，莲池花木甚清奇，上池出水供娘饮，下池取水洗娘衣。书中载有二四孝，行孝之人鬼神亲。王祥卧冰天送礼，郭巨埋儿天赐金。奉劝世人急急修，大好韶光似水流。少壮年灵异猛醒，疏忽苍苍白了头。莫道持斋亦枉然，京城自可达西天。金童玉女来相接，接引灵魂到佛乡。七圣娘娘真经中。